在大家在外面有咳嗽，就算你是一般的感冒，可能都会忍着，因为咳嗽就会让大家可能会对你有点怀疑。不过其实医生是说，如果你有咳嗽，第一时间就是用手来捂着口鼻才是最礼貌的。但是如果真的咳嗽像有痰的话，到底要吐出来还是吞到体内？其实现在也大家都在讨论，因为有人认为说，如果吞下肚里面进到胃，可能会让这个肚子二次感染，或是变成二次感冒。不过医生就要来说，这个都是谬论，因为其实这个痰进到胃里头之后，会启动胃酸，就会杀死大部分的细菌，所以是没有问题的。不过讲到了这个，大家现在都还是在抢口罩，因为口罩的管制上面还是1个礼拜成人只能拿2片，所以很多人还是在排队。不过有医生就说，为什么管制口罩之后，口罩好像变比较薄了？这是他秀的这个照片。其实经济部说应该没有这个问题，应该是级别上的区分。就像是如果是给医疗用人员用的，它的口罩的确比较厚，是因为它的1平方公尺会有25公克的布料。但是如果是一般的医护口罩的话，它大概是15公克，所以可能是这个原因导致它比较薄，而且再三的强调原料跟过去都是相同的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